郎在此，休得放肆！我当就去拔刀相助。你这厮有眼无珠，认不得我吗？梅山兄弟请调我来此，定要捉拿妖猴。此刀三尖两刃，法天象地中可作万丈神锋。吾乃二郎显圣真君，蒙玉帝调来擒拿妖猴，速速放行。那泼猴怎么撑得起齐天之职？小圣来此，必须与这妖猴斗个究竟，切不可让他逃了。哮天犬乃我法兽，威严脱俗，有十月之势。小太子与那妖猴斗败了，倒是稀奇。这妖猴使些花招变作个妙语，可逃不过我这法眼。带我去去就回。